击中我的痛处了。身为利贝尔代表，你们应该希望得到此物的所有权吧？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才随同一起来到这里了。因为提出这主张的正是艾丽卡博士，原本就是由中央工坊打捞沉没遗迹过程中发现的物品。虽然我们当然有这样的权利，不是吗？失效古代遗物会完全的黑盒子化，不管采用什么方跟何种手法，也不可能进行分析的。即便如此，也要将它保留吗？嗯，没错。请你设身处地的想想，这可是在那天那样的事件后留下来，又是那个事件，那是什么事件啊？我当时虽然没人亲身经历，但我们普通人的尝试或多或少已经被一样东西彻底颠覆了。你们七妖教会历经千年，极尽所能掩盖的真相，名为是生之蛇的来路不明，劫色也一样。越是听到关于他们的事情，就越觉得他们的技术简直不可想象。真相只有一个吗？真相究竟是怎样的？要有什么的这样的事情会发生？包括我在内的大多数人已经在对其不闻不问了。正因如此，有了这样的线索，当然想要竭尽所能的进行调查。哦，念的那个喉好干哦，休息一下。博士到此为止吧，追问神父他个人也不能解决问题。总之，我们将事情说明了。这个古代遗物仅仅是一块金属块，交给我们还是不交？这一念之差，魔由心生。谁？这个是谁？咦？她好像就是那个第二集我们那动画里面的 那位女生吧？身穿修女服的少女，蛇行于野，穿行于岭，将灾厄散布于天空之下。艾泽尔记第二节破茧而出的灾厄如是说。格拉汉阁下，我迟来了一步。七曜教会西边骑士团所属随从骑士利斯雅杰朵，以后还请您多加指导。就是他哦，又出现一个怪人。等一下，你怎么了？骗不了我的。既然身着那样的树装，装束就不要骗我。可怕的新北骑士团，竟然派了这样的少女来挫我方的锐气。不过我有坚强后盾，好好看看这个吧。这是 替打的照片，她这位女生是谁啊？真可爱。你刚说真可爱，你说的真可爱对吧？对吧对吧，这娇小玲珑的脸蛋真是让人喜欢。果然没错，可爱之人一定知道什么是可爱。这女的有病哦。因此不论你多么可爱，对于已经有了免疫力的我是无效的，明白吧？这什么？请问您说他在说什么？可爱是说我吗？清冷秀美，还透着童雅的姣好容颜，还有将少女美丽少女亲裹的修女装，好可怕的杀伤力！这女的在说什么啊？哦，不是啊，格拉汉阁下，请问这两位是？他们是中央工坊艾丽卡拉塞尔博士和王国军的西德中校。不过你为什么称我为格拉汉阁下？原来如此，是遗物发现者的代表，辛苦你们了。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我们吧，还请你们将其归还。点头啊？什么？等等，怎么能擅自这样就这样决定？
只不过是为格阿和阁下省去一些不必要功夫。即便已经完全失效，但终究是和七字宝相关的遗物，怎么能轻易交给普通人呢？这个，所以他们两位是普通人吗？我觉得这女的比较有病吧，这是伶牙俐齿。虽然不过很可惜，没有盟约作为绝对标准，你也就没有法律的依据了，对吧？是打算要无理取闹吗？说到没有法律依据，你们也是一样的。如果以盟约为绝对标准，那么失效的古代遗物是谁也不能占为己有的，只能弃之不管。除此之外，别无他法。也就是说，你们不但要将其夺走，还不许我们有半点怨言。的确如此。哇、哦，好呛哦，超呛的哎。很好，凯文·格拉汉，你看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我主角好像有点不知所措哦。说实话，我非常希望将其回收。在利贝尔得到许多协助，不留情面的话有些过意不去。既然双方的角度缺少决定性的依据，那可就麻烦了。我说中将，你怎么不？我靠，这剧情又好长哦！你怎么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？哎，怎么回事？咦，发生什么事？突然之间吓到我哎！谁？怎么回事？你们两个为什么突然那个瞠目结舌？为什么？刚才的难道没有听到吗？到底听到什么啊？咦？咦？啊？哎？哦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难以置信，导力反应明明已经完全消失的啊，可是为什么？看来是确定了啊。立方体的古代遗物，至今为止从未出现，也从未听说过的种类，就将其命名为方石。七的中校艾利卡拉塞尔博士，谨遵盟约，以新杯骑士团凯文格拉汉之名，将该古代遗物予以回收。一颗绿色方块哦，对两位以及之相关的人员致以诚挚的感谢。哦，拜托让我存档吧，念剧情念到口好干哦。预计花了不少时间，没想到会被艾丽卡博士逼到这种地步。是啊，不过最后那句话还可真是让我都想都想不到了。想要把这个拿走，就得把那女孩留下来作为交换条件。他又不是亚尼拉斯，又是谁啊？亚尼拉斯是谁？亚尼拉斯，抱歉，我在利贝尔认识的一个亚尼拉斯。这个单游击士的女孩，和丽丝差不多是一样年纪吧？是吗？她那个威尔丽丝，生气，是不是因为我一直都没有联络你，格拉汉阁下，就如同您在5年前担任守护骑士哦，所以他在17岁的时候就已经担任那个守护骑士了。我在这5年间也有了很大的变化，现在我是名新杯随从骑士，只是为了辅佐你、保护你而被派来的，丽丝。所以不用再做不必要的担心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这样的一身着装就毫无意义了。哦，我觉得主角对这位女士很有意思哎。哎，我要按到外面了，对不起。不然，不是要乘坐国际
定期船的最后一班吗？我们快点到飞机。哦，哎，他们刚刚肚子叫吗？您听错了。格拉汉特下，您是不是太累啊？这样会听到一些根本不存在的声音。上船之后还是立刻坐下来休息一下吧。还是稍微休息一下比较好。所以这女的肚子饿了哦，一点都没变，肚子饿的时候就会咕咕叫哦。哎，她害羞哎，她害羞哎，我还以为她是个冰山美女，结果她还会害羞哎。无法对其控制，也是我修行不足的证明，我为此感到非常惭愧。修行不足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的问题吧？就要哎。每次都偷偷摸摸进厨房偷吃，还然后被大骂一顿。哎、欸，哦天啊，他们两个在搞暧昧，在调情哎、欸。因为太怀念才会开这样玩笑，没关系，没必要为此道歉。世上没有比你的道歉还不值得信任和接受的东西。哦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情，不要再这样好吗？哪样？你这种弓箭语气，对其他人就罢了，对跟这么跟我说话，总觉得很不好意思。不要再叫我格兰和阁下了，直接叫我名字就好。凯文，凯文。如果我要说我拒绝呢，我会不停的求你，在你回答不。如果你不回答是的话，我会一直跪在你面前。果然，对嘛？你也知道我性格，所谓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这种孽缘可不是说这么说断就断的。明明从却还没什么。既然这是命运，请求而已。凯文，你还是那样任性。我把话说在前面，虽然我可以改变称呼的方式，但你是守护骑士，我是随从骑士的关系还是没有变。你可别把这个搞错了，可不可以让我结束？我已经录了快43分钟了，44分钟了。那么我还有个提议，离最后一班的定期船出发还有一点时间，先去东街区的百货店逛一趟如何？去买一些面包之类的，也好哎。没卖完的食物全部买下来了。这女的是吃货吗？竟然一个不由全部买下来了。那位柜台小姐大概快被你吓晕了吧？这也是女神的引导。食品如果没有买就会被丢掉，这样只是将其有效利用罢了。全骑士团的俸禄全被你花在吃上面吧？不要担心，我敢说没有比我的现实优惠更有热情的女性了。虽然我穿着已经够怪异了，但穿着修女服去卖剩下的东西扫光也太……时间差不多了，该去飞艇了。飞那个又怎么了？现在好像不是悠闲吃面包的时候，不可饶恕。虽然不知道是谁，可以把他打个半死吗？哇靠，这女生怎么那么恐怖啊？我明白你的感受，不过还请你保持冷静。话说回来，这可是真超级拙劣的跟踪方式啊，感觉不过是个新手罢了，但似乎也受过一点训练。只有放弃坐最后一趟飞艇了。你准备将它引到某个地方吗？我想到一个目前情况相配的绝佳场所。
欸，就是这一位哦。基尔巴特，我明看到他们往这边跑了、啊。哦，被发现哦。我完美的跟踪术怎么竟然会被人发现？还是有样子，他是谁啊？算是蛇的爪牙，不过中间是无数尾巴中的小小尾端而已，看起来的确是这样。竟敢说我是小尾端，还有那边的小丫头，的确是这样，是怎么回事？什么意思？哼，自取灭亡。第一次见面却把对方都看透了，人的性情在时这个太容易辨别了，从骨子里透露出一股小娃娃气息。哦，好呛哦。哦，全副武装。哦，这个女的好恐怖。拔剑，这是那是你擅长的武器吗？和凯文选择弩枪一样，我也选择了自己与自己相应的武器，只是这样而已。好恐怖哦。怎么可能？刚才是我什么都没看清楚，法剑是新杯骑士团流传的武器呢。它的刀刃可以分为若干节，中间的铁链加以连结，可以伸缩刺骨。是不是该告诉我们，为什么指名通缉的你却出现在格兰塞尔？你对这边的情况了解多少？嗯，哦，好恐怖哦。真是不到黄河心不死，还不赶快全部说出来。对对，我同伴一旦肚子饿，心情就很糟糕。你还是老老实实说比较好。哦，既然这样的话，请饶了我吧。这是什么？这好俗辣哦，真的超俗辣的。定正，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他也不是普通人，我同意。那么到底怎么回事？既然说破剑，应该这附近有劫色的飞艇。不是的，我说破剑不是飞艇，谁？而是这个。哦，什么？这是直升机吗？人形兵器。哇哦，情势逆转了 ！G 阿帕奇，阿帕奇是什么？用你那强大力量把这些刀家伙打得满地找牙吧！哦，开始了，战绩。もうしまいにしようか。哦，开始战斗哦。哎，打那家伙怎么 miss 啊？哦，超强的哎！哎，怎么可以？哎，怎么可以打女生？哇靠！怎么打女生啊？超恐怖，超过分的哎！攻击的话，哎，他有攻击距离哦。移动到这咬了，然后那个用那个战技，哎，战技无关键。
哦，它有些技能是有范围性的，所以移动去走那个位置是也可以躲绝招就对了吗？無駄です。哦，下一回合就是要轮到那个哎、欸。用十字狂脚。怎么伤害我弟的样子哎、欸？欸，攻击。哦，怎么痛啊？那战技，哎，天谴不能用。那战技，哎，也没有哎。那攻击好了。这个一直飞来飞去干嘛？这个先移动到这边。啊？什么？仲直りをしようじゃないか。さあ、握手をしよう。这是什么？かかったな。お前なんてこうだ。お前さえいなければ。僕はエリートなんだぞ。そうだ。邪魔だ。在干嘛？話せばわかり。他在干嘛？这是什么东西？他刚刚在干嘛？我看他整个傻眼了。攻击好了。怎么没有伤害？奇怪，为什么没伤害啊？哦，所以我被降攻击了就对了吗？哦，还可以那个哦，就这样。哦，等一下，这有点危险。耶、yeah, ，他挂了，是哦。等下有没有那么痛啊？会不会太痛了啊？有那么痛啊？那怎么打、啊？夸张哎，这怎么打、啊？もうしまいにしようか。哎，这个是。我が右手にありし星の杯。天より授かりしか。这是奥义吗？我らが盾となる。グラールスフィア。ミス。这是什么？攻击。そこや。可没有用啊。没有用啊！威力增强模式，让我感觉我快挂了。
所以他这样 miss 哦。哦，躲开了，躲开了，那就战绩。もうしまいにしようか。应该可以赢哦。miss 有没有搞错？不会吧？这哎、欸，这也有伤害哦。啊，有点悲剧，可以用道具吧？算。让我回复一下，放。そこや。怎么痛啊？战绩，天气，不要再给我 miss 了。しまいにしようか。有有，应该可以赢。我靠，我怎么觉得这个 boss 一开始就很难打、啊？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应该可以躲开。移动到这边，耶、yeah, ！他 miss 了，哦，所以这个移动也是很重要的。そこや，快赢了！等一下用天谴好了。もうしまいにしようか。耶、yeah, ，倒了！まだまだこれからや。哎、欸，啊，为什么？哦，所以死掉就是倒的人不会有经验哦。我、哦、天啊，这好难打哦。难得专用机给。隐藏这么一手，话说你身手还不错，刚刚被打死哎、欸，刚入门而已，比不上姐姐万分之一是吗？其实我这也是一样的。凯文那个，接下来你的牌也出挂吧，我们就来个了断。你老老实实，我可以网开一面，把你交给士兵就算了。而、啊、我这边在下，外面在下雨、欸。你打算把我交给王国军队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把你一起带回雅尔特利亚。不过这样的话，我就不保证你人身安全哦。哇！又谁啊？又来了。刚刚那是什么？这又是这东西？它到底是什么？好像对什么起了反应。那是什么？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啊，跟小哥没关系，保持沉默就可以了。可是从刚才开始到底，哎，谁？这是谁？哎，久违尔·凯文·格拉汉，背负着深重罪孽的圣痕，在看不见方向的黑暗中徘徊赎罪的人啊！你到底是？嗯，王已复活，昏暗的哎、欸，怎么快？嗯，我为什么？哎、欸，所以他们两位怎么在这里啊？怎么回事？丽丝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嗯，为什么在这里？啊，行，哎、欸，
感觉怎样？是不是有点想吐？好难过啊！真的吗？肚子太饿了，肚子太饿，已经受不了。我要吃掉刚才买的面包了。这种情况还想吃面包、哦？应该对这里感到疑问吧？可是吃饭是一切的基本。对了，那个奇怪男人出现后，方石发出一片白色光芒，接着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你看看周围都是书哎，而且这书有会不会有点太大本了、啊？石头做的书架，在遗迹里面，不对，而且还有，哎，怎么这边也有那个？而且有一棵很大的树哎。隐者庭院，哇塞，好美哦！真麻烦，这任务比想象中还要麻烦多多。地灵化新杯骑士，保存，就保存在这边。OK， 终于可以结束了。那。我整整录了快一个小时哎、欸、，OK， 那我们这次的实况就到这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个喜欢。想在第一时间知道我出片，就按个订阅吧。那我们那个英雄传说空之轨迹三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